当空调服遇上青蛙服，会擦出怎样的火花呢？小小的风扇在大大的青蛙服里吹呀吹呀吹，吹起来啦！青蛙妈妈要出街啦，走啦，去卖小蛙啦！小小的风扇吹大大的风，挖呀挖呀挖。风扇采用磁悬浮技术，高钻无刷电机，涡轮出风，出风更强劲。小小的风扇吹呀吹呀吹，大大的肚子鼓呀鼓呀鼓。好啦，卖完哇哇啦，收工啦。